来复审就很庄重，我们上好这个诗词课，让我们同学们啊，能够从这个课堂上面得益处，也让我这老师上课的时候语言的速度放慢，因为我一激动的时候就很容易啊说得很快，也同学们听不清楚，是吧？连续帮助我们，是我们啊能够养育进前的后裔，也看过这些在家教育的孩子啊，这些同学他们有各样的缺乏，各样的不足，主啊，你在我们软弱的地方。在我们不足的地方显示你的大能，显示你的完全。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如果我是买的小模板啊，我不会设置这模板了，我设计不来。啊，还记得吗？我讲读书的四个步骤啊，不管是读一篇文章，还是读一本书，先要怎么样呢？各位同学。读书先读人。还有呢？第二呢？了解第二呢？其内容，了解其内容。第三呢？找到它优点，找到它的优点啊，欣赏它的优点是欣赏啊，欣赏人家的优点。最后呢？价值观冲突。对，它跟我们基督徒价值观要成。所以，为什么我这个课程没别的要求啊？你得把圣经呢，小学圣经先读一遍啊。我一直没读一遍，我不让他来上。我有点现在一直着急啊，听了他听了几遍了，听了几遍了，但是一遍没读完，这个就不让他上，就是一定要属于申请啊。还有一个老啊，要师，喜欢，哎，嗯，我已经读了5、6遍了，很好，感谢神啊，一定要我学也属于是。申请，嗯，好，那个写文章有5多，还记得吗？老师给你们建议的，这不是白白。100%的正确啊。多读多写，还有呢？多多抄背，多想多背。五倍，对，5个多啊。好，就好，一共呢，这一个月呢是5篇文章啊。4篇文章是不是出来？是不是5篇啊？一个诗篇，一篇叫大卫的诗，然后呢，李商隐的《巴山夜雨》，还有汪国中的《雨》，都是还有日本的一个小诗诗人叫横山直美写的《雨天》啊。我们4月份呢是在中国呢，一般是雨季啊，北方可能雨少一点啊，淮河以北的中国呢雨水稍微少一点昨啊，天淮河。晚上就下雨了，现在地还湿的呢。李佳涵，你们城市叫什么名字？你在哪个城市？李佳涵。北京大兴的就啊，南北五京环，大兴。南五环哦，外不到500米。那，哦，是，真的，整体来说，这雨水比较多的季节啊，我但是开北窗方就那看边到南五要环。干燥多了，比我们干燥多了。这里呢是几乎天，不能说天天下雨啊，反正隔三差五有就是雨，隔三差五就是雨啊。你有时候上午出去是天晴的啊，下午也是下雨的啊，一会儿就变了啊，就雨水比较多啊，所以呢，我们的4月份呢，搁这逐雨片啊。中国呢有个传统，下着雨的要用那盘子去，以前呢它没有那个自来水嘛，它那个屋顶上面放盆子啊，那盆子一接了雨呢，马上去煮啊，认为这雨水是最干净的，那不一定啊。因为以前我们国家没有不懂得什么微生物啊，不懂这些传染病啊之类的东西啊，他认为那个大自然的雨水啊是最干净的，不落地的雨是最干净的啊。比如说你要那个吃一些中药哦，中药一些乌苏，你接那个雨水呢，你不能跟人家池塘里头舀的水，你要天上落下来的，直接这么接着啊，就叫逐雨啊，这是一种文人式的浪漫。但也是一种中医式的迷信啊，所以一个全名叫《逐雨篇》啊。《逐雨篇》呢，就是刚才你们都听了啊，要唱了几遍啊？
是大卫的一首诗。大卫呢，很欢乐的时候写诗啊，一首赞美神的诗。你看他的赞美啊，或者说是他跟神祷告的一首诗啊，一共呢分为三部分，大家把圣经打开，分为三部分。一节到第四节呢，强调是呢，神呢是罪人的救主啊，当然这也是赞美耶稣啊，赞美基督啊，罪人的救主人。第二部分呢，是呢万国的王者，就是对神的神性认识啊。九到十三呢，他也是我们的父神，就是说啊，从三个视角啊，三个视角来看待神，神是怎样的神。那我们生活当中，我们呢看问题啊，多视角的看一个问题，这样子对我们人有帮助。这个诗呢，我讲过几遍了啊，但是很亏欠啊，很亏欠。昨天呢我没有好，今天早上呢我就听了一下，我没有去好好的默想，所以在讲这个课的时候，我有一种亏欠感啊。那神的话要经常去默想，你才能够有亮光。才能够有得着。那这一刻这次的我真的是亏欠神，求神怜悯我啊。就早上我也写，我读的是今天早上我自己灵修的圣经的是帖撒罗尼迦前书啊。所以在这段经文就没有太多默想啊，求主赦免这生活的时间方面安排方面没做好。我们先读一遍啊。先读一遍啊，你跟我一起读啊，你在下面跟我一起读啊。神啊，西安的人都等候赞美你，所许的愿也要向你偿还。听祷告的主啊，凡有血气的都要来救你，罪孽胜了我，至于我们的过犯你都要赦免。你所拣选使他亲近你，住在你院中的这人变为有福，我们必因你居所与圣殿的美福知足了。拯救我们的神啊，你必有威严并公义应允我们。你本是一切地极和海上远处的人所依靠的，他既以大人素养，就以力量安定诸山，使珠海的响声和其中波浪的响声并万民的喧哗都平静了。住在地极的人因你的神迹惧怕，你使日出日落之地都欢呼。你眷顾地降下后雨，使地大得肥美，神的河满了水，你这样浇灌了地。为人预备五谷，你浇透地的犁沟，润平犁基，降甘霖使地软和，其中发长的蒙你赐福。你以恩典为年岁的冠冕，你的路径低下直有，地在旷野的草场上，小山以欢乐作肴，草场以羊群为衣，谷中也长满了五谷，这一切都欢呼歌唱。很美的一首诗啊，但是呢，我们的人最美的东西都是草塔。各位同学，我问你一个小问题。你妈妈买的书包现在还漂亮吗？给你买的书包还漂亮吗？还是新的吗？你的文具盒，你的笔还干净吗？你穿的新鞋子现在还脏不脏？我们人啊，最美好的东西都会因为我们的罪恶来的糟蹋。知道吗？我们不珍惜，
不管是你们啊，我说我啊，我们家的人，我说啊，鸡蛋，这鸡蛋是好东西啊。你不吃鸡蛋，你没有蛋白质啊。但我的人不喜欢吃。我记得我们儿子有小时候啊，2岁3岁的时候，我们给鸡蛋给他吃，还有一些什么食物他不吃，但是他不说他不吃，他说怎么样呢？他放在门缝里头，放在门角落里头。我们扫地的时候发现里头一些食物，糟蹋。为什么人会糟蹋东西呢？你说，哪有同学想过人为什么会糟蹋东西呢？哎呀，父母辛辛苦苦赚回来的，为什么会糟蹋东西啊？因为我们不觉得它是好的。我们不觉得它是好的。还有吗？得到太容易了。得到太容易了。是。我们得到太多了，已经不珍惜它了。对，得到太多了，不珍惜了，都分析的有道理。同学们，你们分析的有道理。很多不信主的人，他生活也很节约，一丝一缕啊，当狮子来之不易啊。谁知盘中餐，粒粒皆辛苦啊！他都读得这，用什么呢？来的不容易，来的不容易，他就会呢珍惜啊。这种珍惜呢，他实际上是爱惜自己的劳动，因为呢。你想看我前段时间看那个电视连续剧啊，那个《走向共和》，其实我已经看过一遍啊。因为这一次呢，我在上中国历史的时候推荐你们看，那我呢也看。啊，孙中山呢有个哥哥叫孙梅啊，其实他很有钱，在那个美国旧金山呢，但是他吃东西的时候呢，那个饭呢掉在桌子底下，哎呀，他会捡起来吃掉。孙中山。当时很吃惊，那为什么这么做呢？他把钱省下来，支持他弟弟吧，他支持他弟弟读书，支持他弟弟呢，养儿子，支持他弟弟闹革命，都需要他的钱财，所以他不得不节约，这也是一种节约，很珍惜。虽然他不认识神，不认识基督，我们很多中国的同胞，我们父他们都会珍惜，当然这个珍惜态度也很好啊。但是他跟我们基督徒的这个爱惜不一样。基督徒爱惜粮食，珍惜钱财。他为什么会珍惜呢？有些人有钱他也很爱惜。你知道吗？洛克菲勒是世界上面最有钱的人，是世界首富。他赚的钱用现在的美元计算有2700多亿美金，当时是11亿多，但是他很节约，节约到什么程度呢？他有四个孩子呢，等于每人都喜欢骑自行车。你猜他给他儿女买多少台自行车？一辆自行车，他四个孩子只给他买一辆自行车，为什么？他的道理就是，首先人要节约。第二呢，你学会彼此相爱啊，让人规矩了，我只给你买一辆自行车。然后他们家的老二、老三、老四，经常穿的都是旧衣服，最惨的是老四。为什么呢？为什么老四是最惨？因为他穿的衣服怎么旧衣服穿不完啊？对对，甚至女孩子的衣服改一下给那个儿子穿。对啊，他不是没钱了。他赚钱很容易啊，他做石油生意的，他不是粒粒皆辛苦了，他才没那么辛苦啊。他为什么这么做？他敬畏神，他爱神，当然他有一些错误啊，神学方面有错误，我今天不谈啊。总之他很爱神，很敬畏神。他小时候第一次工资啊，大概是一个月工资25美金。他就开始做石油分线，一直到死的时候，他们家有钱到什么程度了？富，中国人说富不过三代，他五代之内都有钱，很节约，一家人到他们家住啊。你不是说我占有些人去占他的便宜吗？哎呀，
以前我带你探访你家，你到他家住了以后，他收你的怎么样呢？收残旅费，你像旅馆一样的住钱，他都收费的。但是他拿了这些钱干什么的？奉献啊，他挣了2000多亿美金，大概奉献了2000多亿，就是当时是10亿美金，他奉献了10多个亿，他90%以上的钱都奉献出去了。你说他抠门嘛？他是可抠门，他抠了以后呢，怎么样呢？都奉献出去了。哎，他赚钱很容易啊，他不是很辛苦啊，他不是四海无闲田，农夫又饿死的那种赚钱啊。谁知盘中餐，粒粒皆辛，他可不是的，他做的都是大生意啊，做石油投资啊。现在的美国标准的石油啊，都以前都是他的公司啊。不过后来把他拆了好多啊。美国那个反托那个小老罗斯福总统的时候啊，执行了反托拉斯法案，就是把他拆了啊。但是人什么为什么有这样子呢？他不辛苦，他挣钱不辛苦啊，而且特别有钱。他为什么还这么节约？就其中一个原因啊，就是呢，他知道财富是从神来的，是神赏赐给他的钱财，所以他就好好珍惜。现在我们家正在操练这个功课啊，还操练不好，操练的不好，不珍惜，不珍惜钱财。我们都需要，我们珍惜钱财，不是因为我们挣钱不容易。也不是因为我们挣钱的多与少的问题，而是知道钱财是来自于上帝，我们要来用钱财来荣耀上帝，明白吗？所以不能浪费，这是一种属天的财富观。说实在的啊，我虽然不富有，但是我的钱呢来的不是很辛苦，真不是很辛苦，相比那些啊这个早啊早晨去上班了，晚上回来的人要轻松一些，这个也必须承认是这一点啊。因为我就上这几节课嘛，对不对？先就写写文章嘛，对不对？这多辛苦！昨天我在跟人家讲家庭教育，哟，小弟兄你辛苦了，我才不辛苦呢。我就站在那讲了句课，这是辛苦的嘛？我上完了课，你们还水果给我吃，对吧？我就坐着，我有什么辛苦？那有吃有喝款待我，对吧？我不需要赶车，早晨你像那个塞车的啊，那些加班的弟兄姐妹晚上加班到什么的，11、12点甚至加通宵的，那我比他轻松多了，是不是？啊，我们不能是因为我们节约，是因为我们啊起来的不容易啊，也是来自于上帝，也敬畏神啊。这种时代其实敬畏神的啊，知道了，神是我们的主啊。第一部分呢？我们看一下，我们大家去思考，为什么敬畏神的人会珍惜财富啊？第一部分，大家字看了哪些字不认得，或者是哪些字的词语啊不理解的？我们看一下，你们有哪些字不认识，或者是哪些字比较难解？你问我，我就尽力回答，好不好？我们先理解他的意思。老师，第十节后面的四个字怎么读？第十节的后面啊，你浇透的犁沟，润平犁脊，降甘霖，使地软和，其中发长的门也赐福。你是哪一句话不明白？就是犁脊，我不知道它是什么意思。啊，犁脊是这样子的。这是农民种地的，你可能在城市里头生活，他耕地的时候啊，那个泥巴啊，他会怎么呢？翻过来，啊，翻过来的时候呢，那个地方叫犁脊，知道吗？啊，犁地啊，它是这么往前推嘛，推的时候泥巴就会翻过来，翻过来的那个那一排泥巴叫犁脊，是这样的。好像篱笆的脊梁样子。老师，我回过老家，但是我都是用铁锹翻土。铁锹它太慢了，铁锹能搞几下了？你是种的花和草，人家你看你到乡下去看那些平原地区，它是要拖拉机开或者用牛耕地啊，小范围的是用牛耕地，大范围的它是用拖拉机耕地啊，那才能够一天，那你这那个铁锹一下子能耕几下，那个效率太慢了。
是这样。还有吗？大家要每一句话都理解啊，每一句话理解，每一句话理解了以后呢，我再给大家讲解。每一句话的那个字和词你都理解了，你不明白的你现在问我，因为我不知道你哪个不明白。饼的意思就是和吗？哪一节贬低？第五节，你必以威业威严秉公义。秉公义，对，秉公行义的意思。秉公秉呢？秉是什么意思呢？秉，你拿这个蜡烛啊，你看到没有？下面是一只手，上面是个禾啊，一根草啊，就像我们以前古人嘛，他晚上出去，他没有手电筒嘛，也没有蜡烛啊，就是因为手拿着禾把啊。啊，那个草啊，扎在一起啊，或者说放一点点油啊，或者别的什么东西啊，就好烧一点的，就出去照明，这叫秉。秉呢，就是拉啊，就是拿这个东西。秉公义呢，就是秉公行义啊。上帝啊，答应我们的事情，他是按照公义来答应我们，这个意思。按照他公义的原则答应我们。啊，明白了吗？我这么说明白了吗？不明白？明白。啊，明白，好啊。还有别的字词吗？因为我实在不知道你们哪些我不明白的啊。你不明白就不明白，没关系。问我，你本来是学生嘛，你们有些不要怕丢脸嘛。你本来就是学生，我是老师，我告诉你是天经地义的啊。啊，你不说，那你就亏了啊。那没有的话，那我就一节一节的给大家分享啊。首先一首诗啊，一篇文章啊，我们在分析的过程当中，大家麻烦安静一下，安静一下。你要看它的主题在讲什么。你比如说，我今天早上我读的是《帖撒罗尼迦前书》，《帖撒罗尼迦前书》主题是什么？就啊，就是这个啊，耶稣基督再来。然后呢，它分为几章呢？几部分呢？我也看一下参考书，然后其实我跟大家讲的这个，所以我也是不是我这么分类啊？因为如果要我去研究圣经怎么样的，我耗的时间太多了，我不一定研究的蛮好，我就看了一些呢是啊，研究的书啊，我看的这是威斯比尔叫什么的一个诗篇，我发他的诗篇呢研究的比较详细啊，马太亨利的呢研究这个诗篇呢它比较简单，我就看了详细一点的就。这么分为三部分啊，就这么说，然后你就怎么再看小的啊，要从大看到小，不是从小看到大，从小看到大怎么样的，你会怎么样的，糊里糊涂。我以前呢受过的一些圣经的学习的教育啊，有的老师带我们呢，他很喜欢考些很细致的东西，考的你越细致从小到大的话呢，那会很混乱。后来我在改革宗教会里的聚会呢，我受了一些神学教育啊，受一些神学教育，老师教导我们呢，从大看到小，首先把握教义啊，然后呢才研经，不是先搞一个字啊一个词啊，对，搞的是就是天昏地暗啊，记住了没有？我把这方法教给大家了啊，先从大看到小，知道这首诗的主题，这篇文章的主题是什么，然后呢分成几部分啊，不能，其实我以前一直都是这么教的啊，可能没这么跟你说哎啊。然后呢我们再看了一句一句的一句一句的看来才看一些难懂的字和词啊。神啊，西安的人，西安的人是什么人呢？就是神的儿女啊，因为当时他们都在西安城大卫城这里。今天呢就是指了神的儿女，西安的人都等候赞美你。为什么是等候赞美呢？为什么叫等候赞美呢？赞美就赞美了，为什么等候赞美呢？是不是那个时候他们要去过节日才去赞美？过节日肯定是的，节日去赞美就赞美，家里也可以赞美，不一定过节去赞美，家里也可以赞美，谁没拦住你赞美神？啊，我打个比方来说啊。你们家呢？
马上放假，你爷爷奶奶想到你们在你们这里来过年，或者说过节啊，你们邀请他一起来在这小住一下，或者外公外婆打个电话了，你打电话，哎，小外婆，我们欢迎你来了，我们呢，我弟弟呢，我妈妈呢，把房屋呢都收拾好了，收拾干净了，你们一个小屋子，弟弟呢替你们呢准备了什么好吃的，我们等候你来，什么意思？等候是什么意思？老师，那这个等候是不是等候主耶稣啊？对，旧约里头的人，旧约里头的人还没有来，所以是等候赞美。旧约里头耶稣他呢偶尔显现了，不是说完全没有来，他没有建立他弥赛亚的国度啊。他的那个旧约里头耶稣在哪里？亚伯拉罕欢欢喜喜那神的使者。我以前你们有人听过我讲过圣经历史啊，旧约里头就比如说亚伯拉罕见到耶和华的使者，那个使者呢就是基督，有的时候是基督，有的时候是天使啊。你看那个，比如说看到四世纪的时候啊，那个基甸的爸爸妈妈啊，看见了神的使者，又说你是神，把他当神来敬拜，那个人就是基督。约书亚进入迦南地的时候，耶和华的元帅啊带领着呢，约书亚进，哎，是参孙的爸爸妈妈看到神的使者啊，参孙的爸爸妈妈，参孙的爸爸妈妈，还有那约书亚啊，约书亚带领以色列人进入迦南地的时候，耶和华的元帅是谁？耶和华军队的元帅，那个人就是基督，那个人就是基督啊，道成肉身的基督。但是他不是一直以来的这么的待在这里啊，道成肉身的在地上。还有那个但以理的朋友丢在火炉里啊，还有个人子，那人子是谁？他就是基督嘛。但是那个基督怎么样呢？他不是经常性的，不是经常性的了，在地上呢经常给你行的，偶尔呢像先知啊，像那些受苦受难的人了啊，偶尔显现一下。所以但先知的预言，你看那个以赛亚书啊，不要说以赛亚书啊，说摩西说将要来一位先知啊，还有以赛亚啊、耶利米啊、正先知啊，都在预言呢有意味的人。所以旧约的人得救，他也是靠耶稣基督的宝血得救，跟我们一样。有什么不一样呢？他们呢是等候将要来的，我们呢等候已经来过了的，都是靠基督的宝血得救。同学们知道吗？所以他这里等候赞美，他实际上他神的三位一体的上帝，你赞美了谁是都可以赞美，对不对？你在家里赞美，躺在床上赞美，你吃饭赞美，都可以嘛，任何人都不会拦你。这等候就是基督的来啊，他旧约叫弥赛亚，犹太人叫弥赛亚，希伯来语叫弥赛亚，我们叫基督啊。翻译我们基督呢是根据那个希腊语翻译过来的。所许的愿也向你偿还，听祷告的主啊，听祷告的主，凡有血气的都要来救你。救你就是什么意思啊？救你就是什么？亲近啊，各就各位啊，条件啊，马上我要吃饭了，各就各位，各就各位是什么意思？在自己该待的地方。一个个说话，人家同事说一直吵啊，各就各位啊，各就各位，救你是啥意思？就到自己的位置上。哎，对。那我们来救你呢？都来救你是什么意思？来亲近你，到你旁边。哎，对，来降服在你的面前，因为你是救主嘛，你是救主基督嘛。那凡有血气的，要犯血气的人，如果不能救耶稣基督，就会下地狱嘛，对不对？所以呢，凡有血气的都来救你啊。所以，为什么要救你呢？因为罪孽深了。罪人啊，基督徒和非基督徒的区别其实啊很简单。非基督徒他不认识神的时候，罪孽会渗了他，而且一直渗了他，他没有自由。比如说我们昨天我跟一个家几个家长聊天，抽烟，
还有很多的罪孽啊。那个罪人啊，他总是被这各种各样的瘾啊给控制啊。他可能暂时不抽烟了，不喝酒，但是里面有另外一个更大的罪恶压着他，他起不来，他就罪得如火，就罪孽甚恼。那我们基督徒是什么意思呢？我们的过犯你都要赦免，赦免了以后呢，就是一句话吗？赦免是一句话的事情吗？赦免了你的罪恶一句话，我们人只可能只能说一句话，对不对？比如说啊，刚才你冒犯了我，你在课堂上面啊大喊大叫，我赦免了你，我只是一句话嘛，对不对？我算了，没事了，徐老师啊，大人大量了，这同学不懂事啊，在课堂上面大喊大叫了，大人大量，赦免你啊，没事了，我只是一句话。那么我们这一句话和神的一句话有什么不一样？耶稣说我赦免你了，意味着他什么呢？他把圣灵赐给我们，是吧？当神赦免一个人的罪孽的时候，他会赐一个东西赐了，就是把他自己赐给你，就是圣灵赐给你，赐给我们干什么呢？能够胜过罪孽。虽然我们基督徒还是会有时候会软弱，像大卫一样的话还犯过奸淫啊，亚伯拉罕呢也怎么样呢？撒个谎，是吧？然后西西家呢也作秀啊，显示家里都有财宝啊。我们也会偶然被过犯所胜啊，但是我们能够胜得过罪孽。亚伯拉罕后面还撒谎吗？没撒谎了，对不对？大卫后来还犯奸淫吗？不犯了，他犯了一次以后不犯了，他能够胜过罪孽，倒过来的。彼得三次跌倒啊。三次不认主，他后面认不认为认主？他后面还是认主了，上帝把圣灵赐给他，他就不再撒谎了。他甚至还为主殉道了，倒钉在十字架上面。所以说，基督是我们的救主，他赦免我们，圣灵赐给你所拣选，使他亲近，住在你院子。你凭什么住在他的院子？你凭什么住在他的院子？现在你能到那个市政府去吗？你说我也是中国人了，我到北京市政府，或者说我到你们所在的什么市啊，比如说聊城市啊，或者说青岛市啊，是深圳市啊，广州市啊，你市政府你能进去吗？你说我住在你的院中啊，我也是中国人，你能住在他的院中吗？门都没有，对不对？一关进门马上有武警，那里啊市政府门口有武警啊，不是普通的那个保安了啊，是武警在那里看着。请问你是干什么的？你有什么事？你说你有什么事？你说我没什么事，我来看一下的。再远点，有一次我在北京天安门旁边啊，我看到真蓝海，我从来没来过北京嘛，我很好奇，我还没靠近，马上一个特警一样的人，穿着便服就走过来。你是干什么的？我说我来旅游的。从哪里来的？我说我从湖南来的。我说看一下可以吗？他说你给我站远一点，不要过了这个白线啊，那个黄线也不要过了黄线啊，你在外面去看就可以。你知道吗？你住在他的院子，你凭什么住在他的院子？他是圣灵给我，他把圣经的话语赐给我，是吧？这是住院子嘛，是吧？要不然你凭什么住神的院子，是吧？我们有什么人力住神的院子？我们有什么资格，是吧？住神的院子上老几，是吧？你个人上老几，你就怎么住在神的院子呢？是这样的。你看市政府我们都靠不近啊。我们必因你居所以圣殿的美福之住了。这个圣殿的美，圣殿里头有什么东西吃？问大家，你在犹太那个现在没有圣殿了啊？以前那个圣殿里头，他们能够吃什么东西？他进来也是不是油饼啊？饺子啊，馒头啊，可乐啊，包子啊，是不是这些东西吃？还牛肉啊，羊肉啊，五价饼能够当天天能吃啊？五价饼还是祭司吃啊？
那普通人你知道啊？他为什么说因你渗进了美孚蜘蛛了？那里头还有那个凤凰子啊？嗯，我学个我四房两厅，我七口人，然后我能不能搞那个生父病里能不能给他房子给我？我孩子需要读书啊，我学习英语啊，圣地的美孚能够当我学英语吗？啥意思？这话什么意思？哟，是不是大伟在吹牛逼啊？我以为你圣地的美孚资助了，你怎么资助了？啊，那你能够发工资吗？我们家没钱了，能够发点工资过来吗？发点薪水奖金过来吗？那凭什么说你的圣地美孚？应该是上帝赐给我们力量，能够克服你刚才说的那些问题。嗯，圣殿的美孚是什么意思？犹太人跟我们今天的很多基督徒一样啊，读圣经的他不想问题的。圣殿的美孚自助了，美孚，圣殿的美孚自助了，什么叫圣殿的美孚自助？吹牛，吹牛吗？圣殿是基督的身体，是神的国度，知道吗？耶稣说神不住人手所造的殿，神怎么住在人手所造的殿里头？这个殿三日要拆，我要拆毁的，另立一个新殿，都是指基督的身体，是神的王国。你不仔细想这些话啊，就像默想了，你会看得很矛盾。这是个殿嘛？你殿有多大？你北京的故宫博物院大吗？吹牛。零头都没有，对不对？你有深圳这么大吗？深圳还能供应全国人民的伺候吗？它供应不了，对不对？这圣殿是神的国度，是基督的身体。你先求神的国和义，日夜所需的一切都会加给你，不是刚好够用，都会加给你。我这么几年就过来了嘛，对吧？我们不缺乏。虽然不富有，但也不至于缺乏，是吧？洛克菲勒为什么那么感恩呢？他挣了2000多亿美金，他都坚持90%以上的钱都分享出去。他为什么？因为他只因神的圣殿的美孚知足。这样，大卫也是圣，大卫一切都是圣殿的美孚知足了，一切知足啊。就很喜乐，是吧？你不知足就不喜乐。刚才我跟我妈妈呢，让我妈妈给我买个玩具，她死活不肯，说我以前的玩具都弄坏了，现在又糟蹋，找回钱才能买。爸爸挣钱很辛苦，你已经不知足了，你就奔这个脸在那里镀这个职业，还知足什么？所以说，如果不明白这点的话，那这圣经的话就变成吹牛皮了。有些人就不喜欢读圣经，这读了什么用？我圣殿的美孚知足了，我就不知足了，我现在苦得要死。好了，我们等一会儿了啊，9:23再过来，9:23过来。身边的美。
甘霖湿地软和，其中发展的梦你赐福，你恩典未免碎的光明，你的如今都地下只有地在旷野的操场上，小山里欢乐树
起的都要来救你，罪孽生了我，至于我们的过犯，你都要赦免，你所拣选是他亲近你，刚才我们能讲的第一段啊，每句话的意思要理解啊，意思要理解，就是讲的罪人的救啊，神呢是罪人的救主啊，基督呢是罪人的救主啊，所以有一些话呢，你如果、看上去好很好懂，这应该字每个字我们都认得啊，那拼在一起了就不一定明白他的意思了。犹太人呢读圣经呢，绝大部分人呢也是很粗心的，就像我们这个时代的人。那呼隆呼隆就过去了，我现在也明白这个意思是什么，没有哪个字不认得嘛，在小学二年级三年级就能够认识这些字。我们再看第二段，拯救我们的神啊，你必以威严秉公义应允我。这纠正了我们一个人，我们以为神答应我们什么事情，是凭什么答应我们呢？凭他爱我们，对，他没错，他们说不。他不拯救我们，不爱我们，我们也不可能成为他的儿女。问题是他怎么答应我们？很多人就会产生误会。上帝秉公威严，威严在这吗？什么叫威严？威严秉公义应允我们。我给大家讲个故事啊，那个时候我们呢，读师范啊，我们这些学生啊，都是农村里头来的啊，家里面没什么钱，去读师范呢，就是能够呢有钱啊，就是政府能够发钱给我们。他怎么发钱呢？我记得是那个，你不能够随便去拿钱，我们是一个月是24.5块，24.5块呢，那个残费啊，25块残票，就是平时的宿舍是免费的，来被单呢，我们一年的学费以及刚学就是交了300块就可以了，最开始的时候交300块，后来呢，不是也没，后来没交什么钱，就是每一个月呢，政府给我们发24.5块给我们，那个24.5块呢，你不是说随便你就，哎我领导。我这个月生活费能不能提前给我？不行，24.5块，你还不能够自己去拿。怎么拿呢？学校里头有个生活委员，每个班有个生活委员。那个生活委员呢，代表我们班，然后在学校那个叫什么生活处啊，叫什么的，我忘记名字了啊。当然去领来，领来以后呢，每一个人怎么样呢？你要去签字啊，比如说啊，肖荣军啊，去签啊，领到了24.5，签个字，再领下这24.5块。24.5呢，难得呢，怎么呢？吃了不够，你吃了不够，你还能要吗？不能要了，你自己呢去花钱买饭票，懂吗？到那个啊，而且有限定日期啊，不能够随便去啊，你不是天天都去吗？每一天的下午。大概是吃完晚饭5到6点钟，只有一个半小时还多长时间，我不记得了啊，因为过了30多年了嘛啊，我不记得那个情况，那个点呢才能去买。那女孩子呢就吃不饱，因为他们好像肠胃小一点样，为什么呢？他就会用那个24.5呢去买什么油条吃啊，
买一些什么糖啊饼，因为反正那个学校那些餐过来，你可以用饭票啊，一样的去买，一样的可以去兑换啊。那个学校有个小吃部啊，小食堂，大食堂那是大家去吃饭的，那小食堂那东西比较好吃一点，就去。你注意没有？就是这样子，这叫以威严秉公义应允我们，不是说。你想要从省那里得什么东西，每天就怎么样，赚4、5套房子，那房子从天上飞下来了，对不对？赚，你呀，我们家孩子生病了，听你的意思，都你们孩子病就好了吧？是这样的吗？那些不认识神拜偶像的人呢，就希望是这样的啊！我求神，我求神，求什么得什么，要风得风，要雨得雨，不可能的。一定是，当然，我讲刚才讲的这些啊，啰嗦的这些啊，程序是人的规定啊，这人的公义它是这样子。为什么他不这么规定？怎么样呢？大家都去拿饭票，他会挤爆，对不对？一个学校就要挤5、6千人，他哪吃得消，是吧？然后你24个小时去排队去买，他也吃不消。他必须呢，规规矩矩的，才能够学校才管理得好啊。当时我们读师范是这样子，那票呢肯定是国家免费给我们的，他按照那个人头嘛，一个班多少个学生，那个政府呢拨多少款过来给师范学校，是这样的，就是以威严秉公义啊。那我还记得我们学校那个学生科长啊，叫什么科长，变成了很严肃的，因为他不严肃怎么样的，这些人就找他开玩笑，就没大没小。那我们其他的同学就怕这个学生的科长叫他啊什么老师，其实有一个团支部书记啊，团支部书记呢，其实他还没有结婚，他很想结婚，他不喜欢别人叫他阿姨，我就不讲了啊，他后来怎么说呢？不知道怎么回事啊，总之他不想表现的威严，后来把这学生工作呢就给另外一个老师管，太威严了，就别人呢不想娶他做老婆，我的意思是说啊，上帝是以威严秉公义应允我们，是这么个意思啊。你本是一切地上和海上远处的人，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古代以色列啊，没有今天这个世界地理知识啊。你们有没有看世界地图册？我经常吩咐啊，我上课的时候，你得带着中国地图，是世界地图啊。地级就是什么呢？陆地啊。因为古代的以色列人，他看到的眼睛看到的大海、地中海，看到的、知道的那些做生意的人，就是地级的海上远处的人，就是这些人，要么呢住在陆地，要么呢在海上呢跑来跑去。你以大能束腰，以力量安定诸山，这是人信心的宣告。神是呢创造了护理天地万物的，是珠海的响声和七张波浪的响声，并万民的喧哗都平静了。也就讲呢，这些呢，上帝喧哗是什么意思？就人世间的打仗啦、做生意呀、的这些响声嘛，马蹄声啦、叫喊声啦，的，都在上帝的掌管当中。住在地级的人就很远的人，就中国人呢，当时的地级呢也不太远啊，西班牙喀什的地级，犹太人只有这种地理知识啊，在远一点的地方呢，什么呢？大秦过来的，因为当时中国人跟那个中东人做生意的啊，是陕西人，还是陕西那个地方，因为来这个丝绸之路嘛，主要是陕西人跟西部人的，不是山东这一块啊，山东他隔得太远了，所以呢，他称中国叫大秦，他只顶多知道下大秦而已，这是地级，地已经是最远了，但没有，再远那边是西班牙过来就没有了啊。南方呢，南方的女王是什么？来自来吧，巴，自巴，这已经是最南端了。因为为什么呢？南方是沙漠了，沙漠它肯定过不去啊。它再远呢，只能叫喀什。最西的到喀什，最南的叫四巴，最西的到大秦，最北呢，那就是希腊的那个雅什么雅，这个旅来自希腊啊，最北边的叫马其顿啊，也只有这个程度啊。他们能认为世界就这个样子，就这么一点点地方啊，所以他就在住在地级的人呢、啊，以你的神迹害怕。
日出之地，日落之地，因为他看到的怎么，就日出日落嘛，啊，就是说这合在一起呢，就是耶和华神呢是万国的王者，你不会觉得啊，今天呢中国啊，是中国共产党当家，是，他是我们的执政党啊，是我们的在上掌权者，我们应该来尊敬人家啊，应该尊敬人家，虽然啊我们有些逼迫。但是你不要过头了，为什么叫过头了呢？你是神在掌管我们生活啊。美国呢，我觉得今天是民主党，有没有换成共和党呢？这议院啊，参议院的领袖呢是共和党的，哎，没关系啊。但是这种呢是上帝在掌权啊，你要实在相信呢，就是你不至于惧怕啊。你看看大家都认出去了啊，都认到美国去了啊，认我们的教会里的某某人啦，就去了加拿大。我那么某人啦、啊，要去了新西兰，要去了西班牙啊，有人去了德国，你就着急了。那你不要着急了，神是万国的王者，都是掌管的。第九节啊，他也是我们的父神，是我们的父神。他的公父神，你怎么知道他是父神呢？他恩待我们，他不是个冷冰冰的啊，不是个机器人啊，不是个超人。他是我们的父神，我怎么知道？因为他赦免了我罪啊，基督宝血为我流了啊。你眷顾地呢？地解剩下透雨，什么叫透雨啊？雨就是雨了，干嘛还叫透雨？把地浇透了。透雨的反义词，哎，浇透了，要不然叫毛毛雨，浇不透的雨叫什么雨啊？我们叫毛毛雨。毛毛雨怎么呢？这地面打湿了一下没什么用，你怎么呢？你种现在的那个麦子啊，北方的麦子长得很好的时候啊，怎么呢？没有雨怎么样呢？那你去浇水了，你去挑水怎么样呢？累死我们，对不对？其实地呢就在透雨的是怎么样的？那个是大地肥美，肥美是什么？可以长麦子嘛。南方呢，水稻啊很旺盛的时候也是啊，也需要雨水啊。我们中国人美好的年华叫什么？风调雨顺嘛啊，神都河满了水。这句话呢，我一点都不理解啊！神的河，说神是哪一条河，还是所有的河？这个我们搁着啊！我在我家里面做家庭敬拜的时候，我有时候我遇到圣经的经文呢，我不是很好理解的，就不乱说啊。所以我们跳过去啊，我不懂啊，不懂的，老师不明白的，也没查明白啊，不知道是什么的。你这既然浇灌了地，五谷是哪五谷啊？还记得吗？他为人预备五谷，有没有听老师讲过中国历史上的五谷啊？其实原话就是各样的怎么样呢？各样的农作物，中国人把各样的农作物呢叫五谷啊，五谷分登六畜兴旺啊，器皿啊，五谷是什么？有几种说法啊，通常啊讲怎么呢？麦、粟啊、鸡那黄米、鸡啊，还有呢高粱，还有呢稻谷啊，通常呢把这种呢，还当然还有其他的说法啊，不一样的，合在一起叫五谷呢，泛指以及呢粮食作物，人要吃的嘛，粮食作物啊，就叫五谷啊。你浇透地的犁沟，因为地的犁沟犁地的时候啊。古代没有现代这美国式的这机器怎么呢？它是靠牛犁地啊，牛犁地呢，那地怎么很硬呢？怎么样呢？那牛怎么呢？很累，很累。那如果雨下得很好啊，一犁地的时候，牛呢就很轻松的把就翻过来，润平犁脊啊，润平了这牛就什么呢？很顺啊。你们可能没耕过地啊，你们很小。那我在农村里头耕地的时候，我本人其实也没耕过地啊，我讲良心话啊，我是看了我的左邻右舍他们耕地的时候就很光滑，在地呢翻过来的时候，如果雨水下来呢，就是地啊很暖和，做起事情呢都是效率很高啊，是降甘霖。甘霖是什么？就甜美的雨水。为什么叫甘霖呢？雨水降多了会怎么样呢？
或者洪灾，对不对？降少了呢，你不够。旱灾。旱灾，嗯，要不多不少，而且呢要及时。比如说啊，这个庄稼熟的时候你不能够降雨，比如说稻谷要熟了，噼里啪啦降雨怎么样呢？那全部会烂在地里头，对不对？啊，没法吃啊。那不行，所以说呢要风调雨顺啊，这风调雨顺的这种雨呢叫甘霖，及时雨啊。那个山东及时雨大家叫什么名字吗？水浒传里那个人物叫什么？山东及时雨叫盛公明先生，对不对？我们说盛公明啊，为什么大家都很喜欢他呢？其实盛江的，嗯，盛江并不懂武术啊，他并不是很会打仗，他也不会打架，甚至他也没太多的计谋，但是大家都喜欢他，尊他为老大。为什么呢？他愿意帮助人，所以给他取了个绰号啊，山东及时雨盛公明先生啊，就是在江湖上面呢，都是人人呢就知道盛公明先生啊，就是对朋友啊，对讲义气。天罡星啊，所以这甘霖呢，就是比喻的这种及时雨啊，及时雨不多不少啊，又把。啊，把准了时间啊，正好的雨叫甘霖，使地软和，其中发展的能力赐福啊，麦子啊，中种叫产麦子，那么了，中国人的水稻啊，还有其他的葡萄啊，还有这些无花果啊，还有等等的这些作物的，它都需要雨水啊，雨水呢正好及时过来发展的，其他的羊要吃青草啊。大家蒙你赐福，如果你不顺啊，上帝怎么样？厌恶人类，厌恶罪人，那你风不调雨不顺呢？怎么呢？你就会饿死，人就会饿死，或者说处于很贫寒的状态，就这个意思啊。你以恩典为年岁的冠冕啊，每一年都是活在你的恩典，不是我们很幸运啊，中国人叫幸运年啊。今年呢是龙年啊，为什么是个龙宝宝呢？因为是进入我们中国的偶像崇拜嘛。今年是龙年，那么生的孩子呢是个龙宝宝啊，明年是狗年呢，生个狗崽子那就不行啊，不行，什么生个狗崽子呢，生个狗腿子那就够麻烦的。所以像今年呢，有一些人呢会特别在今年会怀孕啊，会生龙宝宝。但我们不拜偶像，我们知道每一年的有好处是上帝恩典，不是我们很幸运啊。我们很幸运碰到了谁啊？我们很幸运啊，就是不认识神的人讲的话啊。你的路径低下知友，知友是知友，大家知道吗？为什么低下知友呢？你喜欢吃肥肉吗？你喜欢吃肥肉吗？不太喜欢。那为什么要低下脂油呢？脂肪做的油啊，脂油以色列人吃肥肉吗？问你们，以色列人吃肥肉吗？犹太人那个摩西律法里的吃 ？Nope. 吃不吃？他们也不吃。那为什么低下脂油呢？我的脂油是不是代表滋润？啊，滋润的滋不是这个滋。这个山泉水的那个字啊，自由是原来是献祭的，知道吗？以色列人跟我们今天的小朋友不太喜欢吃，不吃肥肉。他不吃肥肉的原因跟我们不一样啊，因为上帝禁止他们吃肥肉。啊，这肥肉，动物的肥肉呢是烧掉的，烧掉是用来献祭的。你上献祭的时候，我问大家，啊，烧肥肉的时候有什么味道出来？你们知道吗？啊，肥肉那个有火，很香的，真的。你看到那个真皮衣服哦，你稍微用火烧一下，真皮的衣服很香。那么呢，如果是塑胶的呢，它很臭啊。低下脂油呢，说明比较富有，知道吗？比较蒙恩。因为你如果家里很穷，那你献祭只能献什么？比如说耶稣他们家里献祭能献什么？现在两只鹌鹑，然后两只啊香是鹌鹑，斑鸠，鸽子对，斑鸠或者鸽子。为什么家里比较穷嘛？你没得献祭的嘛？你地下自由什么呢？你们家怎么样呢？有献祭的嘛？有人说我想做十一分献，但是怎么样呢？
每个月还不够用，那我还要不要奉献呢？我就不肯生了。为什么我不肯生呢？因为你有信心，你家有什么会赐福给你，那你就奉献了。你没有信心，那我不能够强迫你有信心啊，对不对？我是你的弟兄，我怎么能强迫你呢，对不对？自由呢，就是说了，原来是指的奉献，怎么样，既然什么燃烧，这是我的理解啊，我不一定是百分之百的正确，就是我根据圣经的一个理解，就自由呢，说明他家比较富有，比较蒙恩啊，比较蒙恩。滴在哪里呢？滴在旷野的草山上，小山啊。请问他有那么多油滴在旷野上，他是带着这个祭物啊，去献祭啊，去献祭给耶和华的，家里面呢收获比较多，感恩啊。小山以欢乐色呀，小山会高兴吗？啊，山能高兴吗？这是什么样的修辞手法？拟人，拟人的方法。小山不会笑，这是比喻了，就是人呐、啊，欢天，我们这边叫欢天喜地。你高兴了，天怎么样？地跟着高兴啊，欢天喜地啊，地跟着你高兴啊。哎呀，我太高兴了，我欢天喜地的。我说风含情，水含笑，有首歌在流行，你听吗？那个杨钰莹唱的风寒，我不会唱了。风寒情，水寒笑。啊，风能够寒情，那水能够笑吗？你们说，都是拟人的方法啊。草草呢，以羊群为衣，这什么意思？啊，草场上面有羊群，羊群多不多？啊，羊群多不多？很多，很多啊，好像呢，好像草场披了一件白色的衣服一样的。说明羊群呢特别多，特别多，这是什么呢？我们怎么说？五谷丰登，六畜兴旺了，对不对啊？刚才说了五谷嘛，现在说六畜了啊。怎么的六畜是呢？牛、羊、羊，还有呢骡子吧，还有个狗鸡啊，鸡啊鸡鸡，牛、羊、马、猪、鸡啊，还有一个呢？还有个什么鱼，还有个骡子啊，是吧？骡子这六畜兴旺啊。那个他们主要是养羊了，以色列那个地方的牧人嘛，牧人是就养羊多，羊多意味着怎么样呢？生意啊，老师家里面有啊，还有鹅啊，鹅不叫六畜吧？啊，我没去查啊。老师，嗯，那个骡子。老师，那个骡子好像不是六畜里面的，六畜里面好像有是骡子是狗，啊是狗啊是狗啊，我去查一下啊，记得不准的啊。一属阿牛，三虎，四兔，五龙，六蛇，七马，八羊，九猴，十鸡，十一狗，十二猪。那个是偶像崇拜，不要理他。那个是中国人的生啊，那个生肖偶像崇拜，怎么？你听我讲过那个。中国人的食物里头啊，我们看这个六畜啊，我记得我在上中国历史课的第三堂课啊，第四次课里头谈这个偶像崇拜啊，这个羊群呢，就是说这家里面的农村呢，日子呢过得好，对不对？羊草场以羊群为衣，那多少个羊呢？我也不知道多少个羊。谷子呢也掌握了五谷啊，这什么呢？什么呢？这一家人呢，日子过得好啊，日子过得好，然后呢，都一起的欢呼歌唱，歌唱什么呢？因为神是我们的父神，神赐福给我们，不是每天行神迹奇事啊，而是呢，通过了我们的劳动啊，通过让我们呢赚到钱啊，让我们呢过日子，过好日子，这就是神的赐福，知道吗？不是说神是我们的父神，然后我每天住在家里头，天上呢给掉馅饼下来啊。别人呢每天在我们账上面呢打钱过来，我是这样子，我是这样子。也是呢，通过了五谷呢，五谷丰登，六畜兴旺啊，让我们呢工作顺畅，两个呢赚到了当赚的钱。圣经从来没有说啊，你不干活啊就吃钱财给我们，你在待在家里呢，别人就在银行账上给你打过来，让你呢不劳而获啊。让我们呢躺平，不是，圣经从来反对躺，绝对不是躺平的啊。好，那这个呢，我就一共是三部分啊，每一句话呢，我希望大家都理解了，都理解了。
这个这还有蛮多的啊，这个游戏化我看我有没有漏掉啊，我原来背扣背这个背的啊，那知足是什么意思在什么啊，知足我刚才没问大家，知足是什么意思，我们忘了问大家知足。对自己所拥有的事物满足。啊，这神赐给我们的。赐给我们的啊，衣食住行感到满足啊。啊，我看你们。啊，束腰跟大人有什么关系，为什么有大人的时候要束腰啊，刚才漏掉了。我漏掉了，束腰跟大人有什么关系？大家看看你，你看解放军的那警察腰上会带来个什么东西啊？你看警察腰带，一个腰带，为什么他腰上面带个腰带呢？代表威严吗？不是，不是威严，他是个普通士兵的，有啥威严不威严？你看那个啊，练跆拳道的人，那是腰上面啊，练武术的腰上也要搞根带子，为什么？这样方便打，方便练武术的啊，练什么武术啊？这腰上会带根带子，为什么？你带知道为什么吗？方便活动，肩骨腰部的力量。对，因为你看你身体的人最软的地方是哪里？一拳打过去打到哪里最痛？腰。啊？哪个地方最软？你摸一下你自己。哪个地方最软？腰和肚子。肚子这个地方最软，对吧？随便打一拳或者是搓一下就很痛啊。所以呢，正常的人啊，如果你要锻炼身体啊，或者练武啊，或者是当兵啊，做警察啊，干什么的啊，你看腰上呢要有一个腰带，腰带束腰来了，然后呢，你才能够呢锻炼有力气，让它操练力气。而且反过来就是说，你腰上如果不束腰啊，就闪了腰。我今年年初啊，有一次我没有束腰啊，因为束腰一个那种很宽的牛皮的皮带嘛，放在腰里头。我去做那个臀部练习啊，就运动。我练的呢，家里的重量，我练的时候，然后我痛的要死，我在床上躺了一个礼拜，腰受伤了，没有束腰啊，知道吗？我躺了一个礼拜，好像不，他们的每天呢。我就给大家上上课啊，你们可能没感觉。上完课了以后呢，我就趴在床上，中间不是休息十分钟吗？休息十分钟的时候，我就趴在床上那里休息的。你们可能不知道，我家里人知道。就这么过了一个礼拜，我一天到除了吃饭，我就躺在床上。哎，我给你们上课顶多只能上45分钟，我马上躺过去。我有点受伤了，我腰受伤了。那我们今天。我们怎么束腰呢？在人世间，我们每一个人就是软肋嘛。为什么叫软肋？软肋就是什么呢？就是你看那个胸部下面那个骨头很容易受伤嘛，叫软肋嘛。肚皮上面的骨头叫软肋，在什么？我们以真理束腰，我们不叫上帝有力量束腰，我们用真理束。你一个人要节制，怎么节制啊？节制在上帝的话语里，你要操练。每一天活在神的话语里去操练进前了，你生命就有力量，要不会软哒哒的，知道吗？要不就软哒哒，我们都是这样的，所有的人都这样的。那是越强大的人生活纪律越强，像军人一样的话。我每天早上，现在听不到了，前几年我们住在那个附近，住在广州的时候，每天早上6点钟解放军都出来，嘟嘟嘟嘟嘟，那么嘟嘟嘟，那些解放军就起来啊，锻炼身体。每天10点钟之前，不是嘟就睡着了，啊，这成年人不是小朋友了，这样子他生活就有力量，你知道吗？你们家是不是规规矩矩的？你是不是有力量？大人束腰，以真理束腰的。如果不是的，这家教育啊，很容易啊，很散漫。我们现在能做到的事情就是，我们小孩8点半睡觉，然后早晨7点钟家庭经办，把这两个时间把握好，其他就慢慢再操练。一定要约束自己啊！你不约束自己，你会很容易受伤，你很容易软弱，很容易的。
啊，刚才我讲的是有些地方我看到我的备课啊，我刚才好像就忘记了啊，给大家讲一下啊。啊，其他的没有了。神迹大家知道，神迹启示，神的作为啊。啊，眷顾是什么意思？啊，眷顾是什么意思？我忘记问大家了，眷顾是什么意思？眷顾就是眷是什么意思？眷就是把你当成亲人来照顾，像亲，像爸爸，就什么呢？像父母照顾儿女一样的，这叫眷顾。啊，你生病了，给你看医生；你肚子饿了，给你做饭，这叫眷顾啊。冠冕呢，就是一个叫冠冕，就是什么意思？冠冕在头上的那个荣誉啊，冠冕。你看那个女王头上戴个什么东西啊？公主头，女王头上戴什么？一个女王帽子，对不对？你生日过生日的时候顶着吗？戴顶着的，那叫皇冠嘛，那种纸做的皇冠，啊，就这个意思。我看你看，我就漏掉了很多。那么圣经里头有一些优点，这个呢，给大家讲过啊，不是第一次讲这个话了啊。圣经的语言值得我们学习。它是生活化的语言，没有很华丽的词语，也不用来了，而且书面上面的话，不像唐诗宋词一样的话。然后它用的是儿童式的风格，这没有多少形容词，也没多少修饰性的话语。这样做的好处是什么呢？方便与人沟通啊，方便人类生存，这叫圣经的文学风格啊。以后还会讲啊。今天呢，在这里，先这么着。重复了一下，之前也讲过啊。内容方面呢，这里的分为你先啊，蒙救恩，然后呢，这里分为三部分啊。一个部分呢是讲那个神是我们生命的救主，意味着我们先蒙恩。第二呢，我们认识神是万王之王，对吧？认识什么的才能够呢？上帝呢，知道上帝的供应和需求，上帝给我们的供应，以及满足我们的需求，这就是一个内容方面的一个前后顺序。那么，如果一个人不认识上帝的预定，他就会进入那个宿命论里面啊。这里有一篇文，大家比较一下，大家比较一下啊，大家听这还有5分钟时间啊，还有5分钟时间呢，大家听一首歌啊。大家听一首歌啊。你看，跟这个4篇有什么区别啊？听一下啊，面对4、5篇有什么区别？听一下啊。看得见吗？陷入了另一个困境。
这是呢，各位同学，这是两种生活态度啊。一种呢，他认为神就是掌控人命运的啊。人呢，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啊。有一个困境进入另外一个困境，有一次离婚进入另外一次离婚啊。就是神话人呢，在命运当中挣扎。有人呢，就认识到这个世界是在神的掌控中，我们呢，要蒙受神的救恩，认识神呢，是万国之。万王之王，万国之主啊！神呢降下恩雨给我们，这是两种生命态度，一个是在中国的传统的宿命论，一个传统的预定论，知道吗？一个是预定我们成为上帝的儿女，一个呢是命运的捉弄啊，是两种态度啊！大家呢比较一下你的感受啊，啊，再和丁丁你听完呗，听完呗，老师。嗯，有作业吗？有作业，有作业就比较着有作业了。好，谢老师。听完了，听完了。来去全不由自己，即使不会你，总不曾犹豫，我却受困在你手里。我却受控在你手里，我却受控在你手里。好，听完了啊。作业呢是抄写诗篇六十五篇，然后你比较一下诗篇六十五篇和王菲的这个棋子这两首歌啊，写一下你的体会，写一下你的感受，好不好？你比较一下啊，不要骂人啊，你不要骂别人。就是你写有什么体会就什么体会啊，有一些人啊，你不思考问题啊，也不谈这些，就一直在骂别人，骂飞机的，你这没有必要的啊。我们这结束到。只要写自己的感受就可以了，对吧？对对，就是自己感受就可以了，不要骂人。我们在天上的父神主啊，求主帮助我们明白这两首歌啊的内容有什么不一样，我谈谈我们自己的体会，愿主帮助我们知道在基督里如何生活，知道在人世间如何。人是如何在命运当中挣扎的？愿主带领和帮助我们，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